这两天呢，袁姗姗向张小斐道歉一事上了热搜，而袁姗姗这个低情商本尊也无疑被骂得狗血淋头。这位姐姐可真是见缝插针，能火就蹭啊！第一次知道袁姗姗的时候，是那句“袁姗姗滚出娱乐圈”事件，当时的网友还列出了袁姗姗不受欢迎的5大理由：长相不好看，演技太做作，抑郁症太捧她，苦情玛丽苏和谁都救不回来的低情商。不知道为什么，相貌一般、演技一般的袁姗姗一直都是神一般的存在，这么多年始终坚持傻白甜附体，从没消停过。从参演金碧霞让她成功有点起色开始袁姗姗谜一样的神操作总是出现在大家眼前。这次的事件起因源自于3年前的一档综艺里，作为张小斐大学同学的袁姗姗趁着张小斐去洗澡的时候先是和男同学吐槽张小斐洗澡太慢，后又追问男同学张小斐睡觉是不是打呼噜，把人家问的是一愣一愣的，尴尬飞起呀。张小斐真的还在洗澡呢？他得睡1个小时。我的天哪，他真的是多少天没洗澡？他小时搓澡啊！他真的是我见过洗澡最慢的一个人。之前没跟他洗过澡吗？我一直印象中我们班洗澡最慢的人是高晓迪，因为他每一次都搓澡。当张小斐回来的时候，袁姗姗更是直接问张小斐到底打不打呼噜，得到否认后，袁姗姗仿佛得逞一般哄堂大笑，令人无语。我问你个正经的问题你到底打不打呼噜？我不打呼噜，是你说的。不是你自己为什么要说那句话？这控制不了的呀！逗你们呢。本以为但凡有点脸皮的人绝对会就此收尾，但没想到袁女士竟然去张小斐的澄清微博下评论：打呼噜怎么啦？又不犯罪，没事儿没事儿。您可真是妙不变相把人气死时誓不罢休如同小孩子一般揪住一句话不放，可真是愧对于袁女士这好几年的出道修为。而3年后的今天，袁女士旧事重提，想必谁都能猜出来是为什么。到点儿了，张小斐大火是时候出来蹭热度了。此地无银三百两，有热度不蹭就不是我袁姗姗。关键是要道歉您也真诚点这最后一句我打呼噜最大声，世界第一，是什么骚操作？您这是真道歉还是装委屈假成全呢？这是把所有人都当傻子了吧？10多年了，张小斐还不为人知的时候，有谁知道她是袁姗姗和杨幂的同寝室姊妹？同为大学同学的所有一线，有谁提携过张小斐？反过来是八竿子打不到一起的贾玲，有谁都不认识张小斐的时候邀请她小品试镜，因为太漂亮，在其心中张小斐总是吃亏的。在娱乐圈这种遍地都是人精的地方生存，袁姗姗又怎么会不知道说话的利弊？这不作不死的行为，多少年也没有见长进即便是顶着被骂死的风险，也要蹭热度，勇往直前。毕竟黑红也是红嘛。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喜欢老渔民的小伙伴们，不要忘记点赞加关注，欢迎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我是老渔民，我们下期见。